哪个混泥更好玩？肯定是这个，肯定是我这个大，看着都老贵了。一人一半。宝子们，你们觉得哪个好玩？我这是1，我这是2，你是2，不是？看看吧，你选的。你看看吧，你选的，哎还漏呢，漏一桌子。火完你就知道我这个好玩了。混完了，先比声控，没声儿。有一点声儿。再比拉。宝子们还比什么？炸耳是吧？好，炸耳是不是声音大就能赢？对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所以宝子们觉得小珍珠好玩，还是大珍珠好玩呢？肯定小珍珠。手感还没比。手感的宝子们又摸不到，去一边去吧。干嘛呀？你选择大珍珠呀？来，老王这个，你选的吗？这不，可了不得！拜拜了，宝子们，拜拜。